生蚝补一补。哎呀，幸亏戴手套了。这个大蚝肥不肥？个个的，哎，这小肚儿。这个为什么这么香？那个给你吃吧。生蚝收割机。太肥了，老妹，你看看，我知道你就愿意吃肥的。对了，看这个生蚝，哎，谁不爱吃肥的生蚝？等会啊，我看看这个要这么吃，生蚝其实是这样吃的。